狂暴的声浪彰显这辆英伦性能超跑的不凡，全新 McLaren 500S Spider 今天在台湾发表。性感的上空造型结合优雅的车身线条，加上桀骜不驯的疯狂动力，让这辆车有着迷人的吸引力。 3.8 升双涡轮 V8 引擎可输出最大马力570匹与600牛顿米的最大扭力，且搭配了七速双离合器变速系统。虽然增加了敞篷机构，但还是使用全碳纤维单体底盘，重量只有小幅上涨了46公斤。使用弹射起步技术，0到100加速依旧维持在惊人的 3.2 秒，不管开关棚时速都可以超过300公里，跑得快也要刹得住。在十幅轻量化锻造轮圈内，是搭载前六后四活塞卡钳的陶瓷碳纤维刹车系统。拥有悠久赛车历史的 McLaren， 除了强调操控表现外，三种驾驭模式可随车主喜好自行选择，让日常使用更为轻松。在这个赛车系统中，应该学到赛车轻量车辆轻量化，其实对于车辆是一个非常大的优势。车是设计以驾驶为出发点，并透过手工缝制的皮革，加上数位仪表板与中控面板，营造出典雅与科技的氛围。这辆充满热血却不失英伦优雅的上空超跑，在台售价为1188万元起。如果有钱，真的好想买一台啊！